你是假乖巧还是真乖巧？我是真的乖巧的假乖巧。我是一个三级男孩。三级？一级呢，就是极致乖巧，无论怎么样都会听我妈妈的话。对，妈妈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第二级是极致努力，就是每天都要努力的去学习。第三级呢，就是极致专一。我每天都会专注于我的学习上，记忆力超群，太爱学习了，每天都在吃笔。对，吃什么补什么。头疼。校长，哎，这个孩子放弃吧，救不，我觉得救不好。他太优秀了，对不对？我太优秀了，太乖巧了，太优秀。那你跟死者是什么关系呢？不是特别的熟。那有教你什么吗？他没教我什么呀，他跟我就没有什么关系，我跟他也不是很熟，因为我每天眼里只有学习。他眼里连妈都没有，只有学习。